来来，特别请教普叔姐了。我听讲你已经四十档啊，不管念做红胎是不是？念做红胎就大吼，你拢逐工差不多四点就爱去搞去做去。四点爱去做扫地。遐拢无门无啊嘛，无迄电脑呢，无通像即卖。你足危险的，透早你敢？哎呀，我都唔知呐，都干那心呢，正欢喜爱要做。嘿，就是因为我爱做红去啊。无法度啊！我拼透早，哎，啊，若做若欢喜，安尼讲哦，透早我阁食精安尼。哎，啊，恁去做早课是安怎？做这是？就师傅教安尼，讲伊教讲哦，啊，你若无闲哦，伊有创讲规条，你若唱无经，你头壳就爱有无经。哎，唱三宝，你头壳内就有三宝。嘿，伊拢有教咧，嘿。哎，啊，伊也教讲哦，你心内做这行，啊，你就想一行。头壳拢袂使迄条摇动啊！我都去师傅因兜啊念时间看偌久，伊讲你弹偌久有用，哎，就叫我做安尼。做这个时间尔嘛，啊，即摆我嘛是，若无人我就该做，我会晓做安尼。卖做啊规本，做重点的安尼就对了。阿妹，当初我问一下，我听较济人讲你拜咧。可能得了四十年，大刚刚说四点透早就去做早课，可能这前无古人后，唔知有来者无，唔知到目前可能真正创造历史记录啊！这个是咩？这项我咱真该感恩，无得。干呐，我本身我嘛是，我倒，我倒。就特别了，我那安尼爬起我就来去，爬回去就搁困较晚。哎，系啊。啊！伊拢搁准时五点半就要做。嘿啦，因为啊，当时啊五点半要做的时阵吼，咱哪讲像即马寒人当好困。因为四十档寒人拢我那叫白，风台天话拢叫起来就对了。要有这毅力吼，实在真少，简单，真正真少。真的讲话真实啦，伊有实实来讲，真的。这样。你把声波你是用神机啦哈。师姐这个算一个，我那算一个神机啊嘛哈。